人生只有两次幸运就好，一次遇到你，一次睡到底。你怎么那么像一本书，一看就想睡，说不上你哪里好，就是想看你洗澡。上过很多床，想睡的只有你一个。今晚没有情话，只想把你压在身下。你就是我的药，一日见效。都喜欢干净的女人，却又喜欢把她弄脏。人的一生干一件事就成功了，所以我决定要干你。让我们每个夜晚都一起成长。你负责貌美如花，我负责插花。对你就像喝酒，总想先干为敬。我长得太好看了，别人对我好，我都以为别人是骗炮的。精神上都这么喜欢您了，如果再不想睡您的话，那就是对您肉体特别的不尊重了。以前特别讨厌女孩吞吞吐吐，现在觉得还挺舒服。爱情就像电梯，在你的世界上上下下进进出出。今天真开心，在地铁口交了一个新的朋友。人有206根骨头，遇到你的那一刻起，我有207根。嘴在逞强，身体却在投降，我们都爱装。我对床上用品的要求很高，你是我最满意的。认识你之前，我的世界是黑白的；认识你之后，我的世界全他妈变黄了。我们一起颤抖，才会明白什么是温柔。你爱上我就行了，爱不爱无所谓了。这一生有你，不想再适应别的尺寸。没有你都是我的虚情假意，无你才是我的目的。每个男人都应该来深圳一趟，因为走在马路上真的是阅兵无数啊。请不要把黄瓜切成片，我不是存钱罐。闺蜜最近新交了一个男票，可是她不到一个星期就吹了。